刚刚碰到一个大爷说这里没鱼，这水都是这2天才刚下的，我偏偏就不信了。有水的地方就肯定有鱼，而且这里还是接大河的，这个水这么浑，肯定有大鱼上来。到为止啥也不说，先打窝，还是用这个鸭饲料来打窝，打个1小把就行了。今天还是用这个鸭饲料来钓，倒出来加水给它泡一下，泡个1分钟左右，捏起来没有硬芯就可以了。这时候的鸭饲料特别稀，肯定是用不了，所以还要加一点饵料吸一下水，顺便调一下味型。最后再搞一点拉丝粉，然后搅拌均匀，太干了就加一点水，水多加水，把饵料跟拉丝粉诱导均匀，然后收拢成团就可以了。今天还是用一根3米 8.5H 的硬杆子，前面障碍物有点多，等一下中个1-2斤的鱼可以直接飞上来。浮漂吃铅 2.6 克，走水还是比较快的，直接钓中铅到底就行了。水深大概有个1米左右。拉饵不是很好拉，应该是拉丝粉放少了，不过应该也能钓，先试试看吧。抛出希望的第1竿。第1竿就中鱼了吗？大白条一个，中国淡水4大神兽之一，还是正口。中你。接口，还往草里钻，我还以为是公斤飞来了，搞了半天是一个小石林。今天上的第2个品种，中你。又来，我还没看清楚什么鱼就掉到草里面了，下来看一下是什么鱼。又是一个新品种，居然还有马口。今天上的第3个品种。来了。我爱飞可能会迟到，但永远不会缺席。个体小了点，但也是目标鱼。总算是开张了，先装起来。来了，这条蛋，全身都是红色的，好像是鲤鱼，绝对不能飞，先给它卸力。没想到啊，这么不起眼的地方竟然有这么大一条鲤鱼。完了，今天又忘了带抄网。还在挣扎。先把鱼控住，慢慢走下来。还好今天带了一把钳子，还能当控鱼器使用。这时候千万不能急，必须要等到它彻底没力气。钓完这条鱼就不用钓了，这个鱼把这个窝子全部给搅了，所以这条必须给它搞上来，不然就亏大了。还有力气还想跑。感觉应该是差不多了，应该是溜翻了，慢慢的拉回来，等它没力气了就拉主线，然后趁它不注意给它夹上来，总算搞定了。这条红烧大鲤可以吧？这个有多重？拆一下，看看这个钩子都给拉歪了，这不得有个4-5斤。但是还是没达到我的目标10斤大鲤鱼。今天碰到我算你运气好，放你一马。等长到10斤再来。回去吧，再见。